大家好，我係 Eunice。星期三晚中大冷 QT。今次第一場提供5匹馬如下：1號富起來沙田2000米路程適合，檔位14稍不利，但近期連勝實力強。2號風火行雲沙田1800米試加3 2000米適應性佳，潘頓頂級騎術，檔位6理想。3號百駿笑聲沙田2000米加3，路程表現穩定，班德禮經驗豐富，檔位8適中。7號亞福德堡沙田2000米加3，路程經驗豐富，楊明倫穩定，檔位13稍外，但步速匹配度高。11號小飛俠沙田1800米2000米良好，